辛苦了。不高兴了？大病初愈，懂不懂？不懂。是谁伺候了你一天？我到现在还没闭过眼。不就是喂我吃了药吗？不吃。 还有什么？出汗，查身。所以说好的，结婚，答不答应？我不管，我现在就跟我妈说我要结婚，你也跟你妈妈说，我看着你发。那你是不是还要看、啊、我打结婚报告啊？嗯嗯嗯，我妈回了，她说祝福我们。 嘿，快快快！快！嗯，给你热个毛巾，擦擦脸。 真的是，从小就懒，嗯。躺一会儿吧。 需要？有没有出什么事？没事儿，等回去联系。嗯、吃醋啦？不准！你干嘛？ 冷静，大白天的。照顾你一整天了，都没洗澡。等我二十分钟，一会儿我们出去。<laughs> 上一次你来齐鸣，他刚牺牲不久。你给我打电话的时候，我正去他们家，想去看他老父亲。 原本该牺牲的应该是我。当地的危险团伙里，我抓过几次惯犯。老队长的死，就是这几个人干的。所以我一直觉得，是我连累了他们。后来。 我交了辞职报告。还有什么想问的？没了。你难得说这么多话。 队里的人想见见你，见我不是要结婚，他们想见见嫂子。这次走，估计就没有什么机会再见了。但是见过的呀，上次在那个小饭馆，上一次你气势汹汹的，你没发现他们都怕你，不敢过来跟您打招呼，都很害怕你吗？谁气势汹汹？是你凶我，我才凶回去的。去，还是不去？ 那我想要穿裙子。你知道现在秦岭的温度吗？穿裙子好看。不怕冷你就穿。